OK， 接下来要跟这个朵莉一起经历极限创作的男生是。欸，你感觉蛮开心的哦。请问皇后的第一顺位是谁？是朵莉啊。哦，所以朵莉，你的 number one 是谁？芭比。哦，我没有想过他会把我排到第三，至少要第二吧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会把我排到第三。所以你要选芭比啊？应该是。可是，但如果他没有选我的话，第二名我就不知道怎么办了。是皇后啊？是吗？这又回去了。就不要选刘翔，刘翔可以啊。I don't know。朵莉，我刚觉得你突然问那个问题，我有点傻眼。老师生气？我没有他生气，我没有他生气，因为我一直觉得你跟浩哥就是有一种很矛盾，但是又觉得哇，就是你们两个这样看起来就很配。嗯。你突然问了一个关键字，我傻眼。就是那要不然我选别人？女人心真的，女人心海底捞针。我觉得子毅可能把大家吓坏了，可能大家都在意配对这件事情，但其实自己落单。OK， 接下来要跟这个朵莉一起经历极限创作的男生是。欸，你感觉蛮开心的哦。我跟尤翔，因为我有先去找了尤翔说，欸，那我把你写第二个，然后他就说好，我也把你写第二个。请问皇后的第一顺位是谁？是朵莉啊。哦，所以朵莉，你的 number one 是谁？芭比。哦，我没有想过他会把我排到第三，至少要第二吧。女人难懂，你喜欢这种？我觉得他歌词很棒。我跟王浩的相处是，可能一开始是他比较主导嘛，后面变成我有开始夹自己的东西进去。但是那天去小男孩乐团，就是见他们的时候，他们乐团的人就问说：“哎，你们是怎么分配的？”然后王浩就说：“哦，我写曲，他写词。”哦，我是这样讲是吗？啊，那可能我说太快了，因为曲也他也有做，词他也有写。哦，是这样子哦，这么小的事情。他这样讲的话，可能我会有点心里会有点小不舒服。以创作者的角度来讲的话，又错过